监控拍到你在凶杀现场，还给我说好爽啊！啊，好爽啊！寒霜，我听还是说寒霜啦，寒霜，你是指《寒霜启示录》那个很红的手游吗？对，寒霜启示录是吗？那这个动作你要怎么解释啊？我这是在跳那个，就《寒霜启示录》它有个舞蹈嘛，就是它要这样子，然后这样。你是指这个？寒霜舞啊，出发吧！寒霜舞啊，出发吧！你是指这个舞吗？对，没错，这样跳对，好吧，合理。为什么你会说这句话啊？我是敌人我已经处理掉了，待会见。那是我的游戏 ID 啦，对，我喜欢说就是感觉好像我是一个杀手这样。果然是你，你是怎么知道人是我杀的啊？真的是你杀的、哦？我不知道啊，我会这样做只是因为你进攻到我的城镇了。寒霜启示录全球1亿人都在玩的世界首创冰雪手游立即启动，自带 AI 翻译器能让你跟全世界玩家一起游玩，好友还可帮助你抵御野兽和敌人，治疗和复活，还有联盟好友奖励和盟友吧，加速成长，和盟友一起轻松生存吧。现在新人下载还送 SSR 英雄茉莉，快来下载吧！寒霜启示录立即免费游。